姥姥，这农村有啥好的？连奶茶都没有。你小子，姥姥给你做个一百一杯的。净吹牛，你做的能好喝吗？臭小子，姥姥做好了，你能喝十杯。先蒸五分钟就熟了。姥姥，我要喝奶茶，你和面干嘛？姥姥待会让你喝的停不下来。哼，那我倒要看看你做成什么样。姥姥，奶茶就这样做的呀？没见过吧？喜欢的给姥姥点个小爱心呢。姐姐，你拿的什么东西啊？这不快过年了吗？我给姥姥买的鱼跃血糖仪。姥姥在农村，医疗资源有限，不能随时监测自己的血糖水平。现在买了它，让姥姥也享受一下城里人的待遇。姥姥，我来给你试一下，这机器免条码，即插即用，方便快捷，操作简单，血糖结果还能语音播报呢，适合你们老年人。现在城里人都用这，还是奶奶有孝心，这东西真不错。